了，慢慢吃，不着急。咕噜咕噜，佩奇很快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和乔治迫不及待地想去花园里玩了。可猪妈妈说：“你们要先吃完早餐才能出去玩呀。”咕噜咕噜，佩奇很快就把早餐吃完了，乔治也迅速吃完玉米片，然后急急忙忙喝光果汁。不好，乔治果汁喝得太快，开始打嗝了。吃完早餐，佩奇和乔治来到花园里，可乔治一直打嗝，他们没办法像平时那样玩游戏。怎样才能治好乔治的打嗝呢？佩奇动动脑筋，想出了一个主意。乔治，你要单腿跳3次，然后摇晃手臂，把舌头伸出来，再快速地转3个圈圈。很遗憾，佩奇的办法不太管用。乔治乖乖地照做了，可他还在打嗝。我知道了，要想治好打嗝，你必须受到惊吓才可以。乔治，我要假装来吓唬你了哦。说完，佩奇大吼起来：“轰轰！”佩奇的吼声真的太大了，乔治被吓得哭了起来。猪妈妈听到哭声，还以为佩奇在故意吓唬乔治呢。妈妈，我只是想帮乔治停止打嗝。佩奇委屈地说。不过，乔治的打嗝真的治好了。这时，猪爸爸端来2杯果汁，乔治接过果汁，咕噜咕噜喝了起来。猪妈妈很担心，乔治，果汁不要喝得太快，不然你又要打嗝了。我可比乔治大多了，想喝多快都行。佩奇说，一下就把1大杯果汁倒进了嘴里。可是，佩奇果汁喝得太快，现在也开始打嗝了。一直打嗝的佩奇不好意思地笑了，大家也被佩奇逗得哈哈大笑。嘿嘿，哈哈哈！翻下一页有惊喜哦！